视器画面中，一群大学生聚在店门口，有人在闲聊，有人漫无目的地走来走去。或许是因为太无聊，其中一名男子径直走向附近店家，居然拿起店门口的三角锥横杆当成球棒开始挥舞，挥棒完还当成撞球杆在比划，发出巨大响声。直到店家被吵醒，出面喝止，男子才灰溜溜放下横杆，一群人嬉皮笑脸地离开。你有听到另外一个影像是有收音的，你就听到他打多大力，那个其实都可以看得到痕迹。我那是全新的，用不到两天就。这起事件发生在澎湖一间店家外面，因为店门口常被汽机车堵住，店家干脆买了整组的三角锥放置，但才用了两天，这组三角锥居然成了大学生的玩物。民众也说这种行为很没公德，就是玩归玩，可是要自律啊，那就不要影响到其他人，毕竟这是他个人的私有的领域。虽然大学生嬉闹的动作并没有对店家造成明显损害，但大半夜发出响声扰人清梦，真的不应该。记者严玉伦、王悠阳澎湖综合报道。我是肖慧文，您的生活日常从每天收看中视新闻开始，中视新闻陪您度过平凡而充实的每一天。更多新闻也请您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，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